大家好，我是七二娃，今天就弄一个轩哥头儿，现在把它改刀改出来，摘出来，从中间，头儿我就摘好了，现在我要开始码位了。来点盐，鸡精，料酒，抓拌均匀。抓拌均匀过后，再撒上淀粉，继续抓拌均匀。最后再加点儿食用油。这一步是为了锁住水分，而且防止下锅的时候粘黏。我们弄鲜锅条的话，要准备点儿二荆条，然后嫩姜、姜蒜、小米辣是必须的，最重要的还是要有兔儿哈。现在我要切胡椒了，把青辣椒切成小颗粒。再把小米辣切碎，或者是切成筒筒都可以。好，佐料我已经准备好了，现在开始炒菜了。好，等下锅辣了，放两颗花椒下去爆哈，再把兔儿肉倒下去。花椒，再把姜蒜大火大料，泡椒、姜黄一半，一半的姜丝，再加一瓢水，水开了就把兔儿放下去。现在我要开始调味了，加入盐、味精、鸡精、酱油、花椒油，用水稀释一下，从锅边淋入，再把剩到的小米辣、姜丝丝、青辣椒。最后再加两滴醋，好，起锅了，马上起锅了。我要去喊我哥吃饭了，嘿嘿。啥子吃不得？我找你好久了，我从那方找弄那方，再找弄这方，才把你找到。我一看前面的油菜价，吃个饭都不积极。我今天哥吃这个排骨嘞，排骨，来嘛，吃一桶嘛，啥子吃？嗯，哎，多好看。哎呀，好辣哟！味道怎么样？好，
排骨嘛，鸡嘛，鸭子，嫩的骨头。啊？对。走。不要笑啥子？你应该笑。哎呀，这我这是干啥的事情都是好事情。嗯。哎。十点。那咋完美你？完美你拿兔儿给哪里？我就会那种的。下次多喊点辣的。好，还好吃。啊。这都是好不好吃吗？你吃啥子吃？下次多喊点辣的哈。那个公的，那个母的来回下头儿在这儿嘛。嗯，还有一个，嗯。你把我头儿我进来吃啊？不要得。哪都都有。燕儿，你把老子工地那啥吃？啊？不在吗？你咯，你就跟那种馒头一样，我真的是呀。你钱少打了。是啊，你来就会是腿儿的，你真的，你这公的你都吃你哦，真的是。你喊他吃，我该再喊他拿两条。你真的是个人才，你真的是个。冒人我吹杯啊！好不吃，好不好吃哥？你那我真的不落脚。我都找你打一下了，你还啥子嘛？打你。哟，我跟你吃还要找打？下次有这种好事再拿点回来啊！那就会下儿嘞。你啥子嘛？我是为了防止你，一看到兔儿都想到完美你。我是为了嫂子和你都好。哎、你个拉拉，我不想给俺谈呀。你不就给我买个回来赔钱？我说，人家不想给俺谈，人家没心情的。要不真子嘛？你等会儿又在那屋头去拿一个来装起。你买就买了。来哥，吃兔儿了，必须吃。哎，我不吃啊！哎呀，你看你吃呀、啊。哎呀，快点吃。我不吃啊！哎呀。不吃啥都没吃，这回叫好吃不留种，我说